就旁边的哦，边叫边自己塞了安全带，哦，就只有他们抓椅子，那头趴下去，用哪个衣服包头，我讲完了自己边坐，坐完他讲完了就自己掉下了，嗯，掉下来在我前面就几个人快灭顶了，嗯，哎，是很快嘛，嗯，结果冲过去把他安全带打开，我一直都打没办法打紧张，哦，冲下去把他打开。打开以后，我才就把它碰到，哎，用力太大，就脚有点扭伤，嗯，我一点事都没有，嗯，哎，因为我坐在鸡尾巴嘛，翘起来嘛，他们摔下去就爆炸，嗯，哎，是不是？嗯嗯。